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紫云健康频道。上一期的临证经验分享中，我们详细的给大家介绍了失眠这个病的成因和中医治疗方法。如果失眠持续时间不是太长，只要治疗及时，方法得当，一般很快就能把外邪赶走，安心调养1周，身体就能恢复正常了。在这一期视频里呢，我再分享一些自己治疗咳嗽和喘的临床经验。咳嗽这个病症在我们生活中也是比较常见，大家留言里关注的也比较多。我们先看看中医是怎么认识咳嗽的。中医怎么认识咳嗽？咳嗽这件事，我想我们每个人在生活中都遇到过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为什么要咳嗽呢？很明显，咳嗽是从肺脏发出来的。咳嗽究竟是怎么开始的呢？这个问题我们在之前说的肺脏那一期视频里提过，说是肺遇到了敌人，然后想把敌人赶出去。那么肺脏的敌人是什么？都是从哪儿来的？通过咳嗽真的能把他们赶走吗？我们都知道，肺是通过呼吸来和外界进行交流的。我们通过呼吸可以不断地吸取天气中的精华，使身体保持健康。但是天气中的异常变化，比如今天太冷，明天太热，也会随时影响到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中医看来，异常的天气变化就是邪气，就是肺脏要面对的敌人。具体一点，主要就是风邪、寒邪、热邪、燥邪、湿邪，还有暑邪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外感6淫邪气。当这些邪气想通过皮肤进入我们身体时，我们的胃气会进行抵抗，这就是我们得外感病的原因。但是如果他们是通过呼吸进入肺脏的话，肺气就只能依靠咳嗽来反抗了。也就是说，肺气咳嗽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把外界的邪气赶出去。那咳嗽2下真的能赶走邪气吗？实际上，大多数情况下，咳嗽确实能把邪气赶走。我们回顾一下自己每次受凉感冒的经历，起初都会感觉怕冷和发烧，这是邪气在体表的表现。接着会出现咳嗽和咳痰，表示邪气已经进入体内。随着咳嗽逐渐减轻，身体逐渐恢复，那么邪气跑哪去了呢？中间我们可能没吃药，也没扎针，有的就是一件事，我们在咳嗽。所以我们说邪气是通过咳嗽给咳出去的，这样确实也能讲得通。这里说的都是像寒邪、热邪这些无形的邪气。其实咳嗽还能把那些我们看得见的邪气给咳出去，比如最常见的痰。只是这个过程我们都很熟悉，就不再多说了。说到这里有个问题，我们既然可以尝试着通过咳嗽把邪气给赶走，那么为什么还要去治疗呢？慢慢等着它自己好不就行了吗？确实可以，很多时候我们完全不做治疗的话，咳嗽也能慢慢好了。但是我们难受啊，每天没日没夜的咳，嗓子都咳哑了，胸口真的疼，还睡不好觉。而且咳嗽本身是一件很消耗正气的事，会让肺脏的气和津液都变得很虚。像之前我们在正邪交争里说的小斌同学，每年感冒10次，每次感冒1个月，肺气这么虚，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长期咳嗽消耗了肺气。所以咳嗽得治，我们至少可以用一些理气药，如降肺气的前胡、杏仁，以及宣肺气的桔梗，帮助肺气更顺畅一些，让那些聚集在一起的气能够散开。这样肺气驱赶外邪出去的时候，就能轻松一些。既然咳嗽的主要任务是驱邪外出，那么治疗咳嗽自然少不了帮助肺气把邪气尽快赶走。那么我们需要关注的邪气有哪些呢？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咳嗽的治法。第二部分，咳嗽的治法。首先，表邪的问题。如果有人咳嗽，同时还有恶寒的情况，说明表邪还在，这时候首要任务就是把表邪给解掉。伤寒论里有几个治病原则，第一条就是表里同病，优先解表。荆芥、防风也好，银花、连翘也好，有表邪先解表，把敌人挡在门口，肯定比关门打狗效果更好。要解表止咳，那张治咳的小方人参败毒散
就可以派上用场了。里面的羌活、独活和柴胡都是很好的解表药，根据情况也可以换成荆芥、防风，力量比羌活、独活更温和一些。中成药的话，通宣理肺口服液就比较合适。那如果敌人已经进来，不再体表了，又该怎么治呢？对肺脏来说，邪气入里的结果往往是化热，所以清热是治咳嗽的重要治法。我们前面在中药常用方剂里讲过的麻杏石甘汤就是清肺热的经典方。另外，像蒲公英、鱼腥草也经常会用到。而常用药里面，清肺热力量最大的就要数苦寒直折的黄芩了。所以各种中成药里，但凡写着清肺止咳之类的字样，你再看一下成分，里面往往都是麻杏、石甘打头，然后用黄芩或者鱼腥草之类来配合清肺热的。类似的中成药比较多，我们前面在中药常用方剂专栏里说过一些，比如小儿清肺化痰、小儿肺热咳喘，还有儿童清肺之类的，基本都是这么做的。解表清热之后，接下来要面对的邪气就是痰了。咳嗽的时候经常会有痰，不过留意观察一下，你会发现各种痰的样子是不太一样的，有些是白色的稀痰，有些是黄色的浓痰，还有些痰很干很黏。那种白色的稀痰是湿痰，里面有大量水湿邪气；黄稠的是热痰，又干又黏的是燥痰，提示身体里面缺津液。对这些不同类型的痰，治法也是不一样的。对于湿痰，需要燥湿化痰，用二陈；中成药的话，可以用止咳橘红。热痰呢，需要清热化痰，用贝母、瓜蒌、鲜竹沥。前面提到的小儿清肺化痰或者复方鲜竹沥都可以用。燥痰呢，需要润燥化痰，用川贝、麦冬或者用紫月。中成药的话，轻的可以用川贝枇杷，重的燥热咳嗽可以用羚羊清肺。下面是这些药的组方和药量，大家在购买成药的时候可以参考一下。止咳橘红口服液或颗粒，化橘红66克，陈皮44克，法半夏33克，茯苓44克，款冬花22克，紫苑33克，瓜蒌皮44克，甘草22克，桔梗33克，苦杏仁炒44克，紫苏子炒33克，麦冬44克，知母22克，地黄44克，石膏44克，复方鲜竹沥液。鲜竹沥400毫升，鱼腥草150克，枇杷叶150克，桔梗75克，生半夏25克，生姜25克，薄荷素油1毫升。川贝枇杷，川贝母5克，枇杷叶130克，百部23克，前胡14克，桔梗9克，桑白皮9克，薄荷脑0.16克，羚羊清肺，金银花50克，黄芩25克，大青叶25克，板蓝根25克，金果榄25克，栀子50克，牡丹皮25克，熟大黄25克，羚羊角粉6克，浙贝母40克，蜜桑白皮25克，前胡25克，桔梗50克，蜜枇杷叶50克，炒苦杏仁25克，陈皮30克，薄荷25克，甘草15克，麦冬25克，天冬25克，天花粉50克，地黄50克，玄参50克，石斛100克。除了我刚刚提到的几种化痰药，还有专门的止咳化痰药，比如前胡、白钱、苏子。这些药既有化痰的作用，又有理气的效果，而且药性相对比较温和，可以和上面的各种化痰药搭配一起使用。刚才提到了理气，这是治疗咳嗽的重要方法。但是理气并不是为了驱邪，而是为了扶正。我们正常呼吸的时候是均匀的一上一下的，但是咳嗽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先憋住一口气，然后使劲往外咳。也就是说，咳嗽的时候，我们的气先是停滞的，然后是往上逆的，是和正常状态完全不一样的，是混乱的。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肺气驱邪的效果就会受到影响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用项下的杏仁
前胡和苏子帮助气往下顺，再用桔梗帮助气向上宣发，这样气乱的状态就会得到改善，肺气驱邪外出就会变得更加轻松。这就是说，通过调理肺气可以改善肺气的状况，可以帮助增强肺气。但是如果这个人的肺气已经非常虚弱了，仅仅靠调理肺气是无法改善的，那该怎么办呢？这就要看具体情况了。对于肺脏来说，正气不足主要有2个方面，一方面是肺气不足，咳嗽的时候一点劲儿都没有，说话也觉得没力气，声音很低沉。这种情况用人参败毒散就可以，一边治咳嗽，一边补气。另一方面是津液不足，当患者伸出舌头让你看时，你发现舌头又小又干，咳嗽时候没有痰，或者只有很少而且粘稠的痰，这就属于上面说的燥痰。对于这种津液不足的情况，就需要润肺化痰止咳了。在中成药中，川贝枇杷是一种市面上比较常见的成药，可以用这个。如果情况更严重，也可以使用养阴清肺。如果咳嗽已经超过1个多星期，还是不停的咳，但是咳嗽的程度并不严重，只是一吹风就咳嗽、咳痰，这时候体内的邪气已经不多了，反而正气不足明显，就可以适当加入一些收敛正气的药物，比如五味子、罂粟壳。如果选择中成药，可以使用强力枇杷止咳糖浆。好了，上面我们已经说了5种中医治疗咳嗽的方法：解表、清热、化痰、理气和补虚，以及分别对应的中药方剂。我们继续来聊聊喘的问题。3、喘的治法。喘作为一个症状，指的就是呼吸困难。我们讲闻诊的时候，对各种喘的声音大体上说过一遍。简单的说，喘就包括呼气困难、吸气困难以及呼吸都困难这3种情况。一般来说，呼气困难的喘主要是因为体内有热，吸气困难的喘主要是肾虚造成的，而呼吸都困难的喘往往是呼吸道被堵住了。临床上最常见的喘，尤其是老年人长期慢性的喘，所谓的老慢支，主要就属于这第3种情况。临床上常听说一句话叫内不治喘，外不治癣，这里说的喘也属于这种呼吸都困难。所以我们今天就重点说说这种呼吸都困难的喘是怎么回事，该怎么办。在正常情况下，我们的呼吸道表面光滑湿润，所以呼吸时气体进出很顺畅。但是如果呼吸道出现问题，呼吸道里有痰了，黏黏的，每次呼吸的时候，气体经过痰的时候，就像走过一片泥潭，呼吸过程就会受到影响。不过即使呼吸道放松，这种影响也还好，毕竟我们侧个身躺下来，气就过去了。但如果这时候着凉了，就很难受了。我们知道寒邪有收引的特点，如果吸入冷空气，呼吸道受寒后也会随之收紧。这下可好，呼吸道本来就有痰，呼吸就不太顺畅，现在又收紧，瞬间就堵塞了。无论是吸气还是呼气，都变得非常困难。这就是喘发生的基本过程，主要是2点：一是有痰，2是受寒。这种喘之所以不好治，有几个原因。首先是大量的痰湿不好去，痰很粘稠，不好去，我们都知道。这里再补充一条，一个人体内能形成大量的痰湿，往往是生活习惯出了问题，比如特别爱喝酒，爱吃肉，爱吃甜食和油腻的食物。这几天治了一个71岁的老头，和老太太在家一起生活，特别爱吃蛋糕之类的甜食，自己也好吃。结果从脉象上看，满满的都是痰湿。老太太说去年因为喘住了1次院，但即使如此，要让她完全改变自己的饮食习惯也相当困难。这样的话，每次我们扎针也好，吃药也好，在治痰湿的同时，痰湿还在源源不断的产生，这样治疗的效果肯定会大打折扣。其次，老年人的阳气亏虚不好补，常年咳喘的老人阳气不足的情况早就不是1、2天、1、2年的事儿，很可能已经10来年了。这种阳气不足要补起来可是不太容易的，经常是补少了没用，
烧多一点又上火。这种情况关键是肾虚，补再多的火都没办法很好的收到肾里面去。当一个人身上阳气不足的情况长期存在，外面的寒邪就会变得防不胜防。少穿了一件衣服，或者窗户开大了一点，甚至可能就是长时间坐着没动，就无缘无故的受凉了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体内的痰湿随时都在，外面的寒邪虎视眈眈，一不留神受点凉，喘就发作了，所以治起来就会比较麻烦。那遇到这样的喘又该怎么办呢？说到底，根本上还是要补肺、补肾、健脾、化痰，只不过要准备出相对长的时间和耐心去治，而且要随时准备好迎接下一次复发。如果喘已经发起来了，那看情况，该去医院去医院，该喷药喷药，一定不要盲目自信。这个病让人出不来气，很痛苦，而且有危险。自己调治的话，可以把更多的功夫放在平时，想想怎么化痰，怎么补气。我临床常用的2个成药，大家可以根据情况考虑使用。一个是气管炎丸，里面用了大堆的化痰药，几乎把常用的化痰药给用了个遍，同时有比较多的清肺热药和一些补气宣通的药，对改善痰喘的状况会有帮助。气管炎丸的组成：麻黄21克，苦杏仁炒45克，石膏60克，甘草炙15克，葶苈子15克，黄芩30克，青黛7克，蒲公英30克，射干15克，桑叶60克，桔梗30克，前胡30克，白钱30克，紫苏子炒30克，百部炙30克，紫苑30克，款冬花炙15克，玄附花30克，浮海石椴30克，蛤壳椴23克，化橘红盐水炙5克，半夏曲炒30克，茯苓30克，党参120克，大枣240克，五味子炙15克，远志去腥炒椒30克，桂枝炒15克，蟹白30克，白芍酒炙30克。另外一个是补肾药，叫蛤介补肾，以温补肾阳为主，配合了一些补气药。还有一个蛤介大补，和这个药性质相似，平时都可以用，帮着补充肺、脾、肾的阳气。蛤介补肾的组成：蛤介13克，银阳藿80克，麻雀、甘50克，狗鞭40克，鹿茸4克，菟丝子80克，葫芦巴60克，肉苁蓉70克，锁阳80克，熟地黄120克，当归80克，枸杞子80克，续断80克，牛膝80克，杜仲120克，黄芪60克，党参100克，山药100克，茯苓100克。今天这一期视频，我们一起学习了肺脏2个常见的病症：咳嗽和喘。我们都知道，咳嗽是身体把邪气排出去的一种方式，所以治疗的时候需要从解表、清热和化痰这3个方面入手，帮助肺气把邪气赶出去。同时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调理气息来改善肺气的工作状态，也可以通过补肺来让肺脏得到足够的滋润。对于常见的喘，主要原因有2个，一是痰多，二是受寒。平时可以吃中药来改善体内痰多和阳气不足的问题。本期视频就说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